师啦，我都会请他做一个练习，就是要把眼睛闭起来。你只要把眼睛闭起来，其实就没有外面的，都剩下里面。你要怎么去叙述这个环境，然后这些人，你自己这些声音，都是你的表达。你可以做这个练习，但是我们通通都忘了，我们不断的把焦点放在外面，然后这个，然后他们都影响我的生活，然后我的生活被他们影响，多数的人落在这里面。但是你只要能够把那个投射的波拉回来，你马上感受那个力量的真实。然后呢，你要去看到这个东西，这个东西现在已经是真的。你的意识的焦点，然后创造一个叫量子态的能量振动，而它在外面的显化的速度已经到达同步。我一直讲到你们听懂了，然后用出来为止。因为这个是真的。虽然跟你过去的生活可能会有点落差，但它是真的。我们都这样在生活。第二封来，我们来看第二封。我的身体反映心灵状态，放下情绪的投射，祝福、祈祷自己与家人。它转念之后的就是下面的我的身体反映心灵状态，放下情绪投射的现象，祝福、祈祷我与我。6款的都回来，而且它从上一封的叙述到下一封的叙述，它是很全然的不同。它已经从外面回到里面了。然后它的第二封写什么？我亲子感情应该加强沟通，多到户外活动。他是写你的亲子感情的，然后变成我的亲子感情应该加强沟通，多到户外活动。所以这个就是转念单它的精神跟它的有趣的地方。给别人的建议就是给自己最好的建议。当你把人生的部分改成我的时候，力量回来，他可以紧紧的抓住它。第一封信我们有花一点时间那然后呢，我停在这个地方是要大家懂，我为什么这样做？下面我们就比较快，好，这个就是2封信来，那下来反思的信件来第一封他写说，请找一个心平气和的时间看信那我请找一个心平气和的时间看信因为他对这个信有没有被看，然后有没有被回复，他是有情绪的。所以他必须要告诉我说，那我必须要心平气和的来看信这件事情。做这样子的回答。然后呢，你如果回来内在检视，我 OK 我没问题，那就是没问题，他就不会成为你的焦主，好不好？这个我们就不再回到信件上去让大家去看它的过程看起来它会有点繁琐好，来，我们到下一页了下一页这是写到另外一个反思的事件来，第一封要主动去关心你所以呢，他的加一个我就是我要主动去关心人那第二个他讲说要去找师兄处理，我要去找我处理然后呢，我赶快去找师兄处理吧，我赶快去找我处理吧，看起来都一样，但是他的精神是不一样的改过之后，你的焦点会全然的落在自己的身上，而且那个行为是会让你可以去催化的那你没有接上我的时候，我的感觉就是力量比较不聚焦，不那么的回来所以一样就是要让大家去看到它的不同的结果好，然后呢，他的第二封信，我工作忙，以少自我连结所以这个是你要去自己调整的与内在做好连结是每一个人现在我想应该是要做的然后第二个他讲什么？我的生活不正常，形成骨关节的疼痛那第三个我的姿势不对，以至于颈椎的压迫那这一些都要去做一个我们讲身心上的调节。那我给他的回答就是说，身心的同质性你的心理状态跟你的生理的状态，实际上它是表现同样的东西。那你要去做到觉察，做到觉察的时候呢，你就可以去让你的身心回到那个平衡的状态。身体该有问题的，赶快处理身体。但是你不要忘记了，身体的问题会跟你的身体有关。那如果这两者你同时进行的时候，那你就会去到身心平衡。
好，而不是分开的去对子。好，我们去到下一页，好，来。我们来看他的第一封信哦。我与太太长久以来感情欠佳，我很沮丧、愤怒跟无奈啊。那他看起来打的是一样啊，所以这个要看原稿线。他没有一样啊。啊？没有一样啊。没有吗？没有啊，他写我与我啊。哦，对。好，所以你看哦，他说我与太太嘛，哈，然后变成我与我，好，那本来我们讲那个情绪是内在本有而为外在的人事物所投射，然后我们在关系里面我们落入几大选项，我们讲7大选项嘛，那这个就是亲密关系，好，所以如果用我们现在的一个所谓直译的方式，好，你把我很沮丧变成很开心，我很愤怒，我很喜悦，然后我很无奈变成我有力量。然后去看待他跟太太的一个处理，事实上他就会不同的。我们常讲人是有情感的动物，这件事情，请大家去体验看看，人是有情感的，人是有情感的。当你给出什么的时候，其实你收回来的就是什么。好，那当你要细部解释，那要去做个案的分享，从他身体上的脉络。就可以探讨出来他的所谓的沮丧、愤怒跟无奈，好，但是呢，如果就头脑层面来解释，当你改变这个投射的部分的时候，你给出去的，你就会看到关心，你会看到喜悦，你会看到力量，你收回来的也是这些东西。太太是中性的，情感是中性的，但是呢，你内在的意识一改变，外在的东西回来就不一样。这个是大概在过去2元性的学习非常典型的一个范例。几行话很简单，但是学问很大。所以，如果我们在生活当中，我们遇到这样子的一个情感上的一个扰动还是误解的时候，请你记得做这样子的一个觉察跟重置，关系马上就会改变，关系马上就会改变。好，那第2封啊，入空性不起情缘，好，然后学习放下，一样，他把我放进来，这个是对我再一次的提醒。跟专注，你看哦，入空性不起情缘，看起来好像无关紧要，不痛不痒，但是加上一个我入空性，我不起情缘，那个力量是完全的不同。好，这个就是文字的奥秘跟你的一个意识能量的转换。好，转念单它就是处理人性的，它不断的在这个地方绕啊绕。但是就近就是让你们经由各种不同的途径，能够看到那个内在。里面真的很简单，外面才是多元的。经由外面的多元，看到里面的简单，然后转变，力量会回来。好，来下一个第2他讲说学习放下，然后我学习放下，只是很单纯的一个我，但是力量决然不同，力量决然不同。好，来，然后下面这一行这个是这是一个书写的转念单我很富有，事实是每每失利我跟你讲这个会跟创造有关，创造有关。我邀请大家，我们现在很清楚的定位，你的物质是丰盛的，物质是丰盛的，而那个丰盛我们第一个，我们这个丰盛源自于内在，而非外在的表象，这个我要厘清我们的丰盛是源自于内在，往外去展现的，不是表象最近我不知道看的哪一个文章还是电影，他讲说你的生命只是赚钱花钱，赚钱花钱。现在的人不满足这样子所以不是讲我今天要去赚偌济钱，你要开偌济钱，我不是讲我今天不是所以那个丰盛是来自于内在的。我觉得在台湾已经够丰盛了。你只要单纯想到这个地方，你看现在叙利亚那边还在打仗，每天还在这样炮火交集。然后那个南非还是中非的外海有多少的难民上万人，有的是小孩子，然后可能连行李都没有，他去到一个不知道的地方，然后他们讲，当有船经过的时候，他们把那个橡皮艇割开掉到水里面去，叫他们来救火，不然就会死。
在台湾真的够幸福，所以不要再去创造外在的那个假象，因为太多的名人死了嘛。今天早上的新闻谁啊？王永在用一个1000万的棺木埋在王永庆的旁边，那是他的成就，不需要嘛？我跟你讲，一把火烧了也是一样，真的。然后现在的难民，你说有人帮你收尸吗？可能没有，就曝尸荒野，生命就这样过。所以我们这个课程最终的精神是什么？就是利他跟友善地球。如果你是一个有觉醒的灵魂，如果今天告诉你说你这一辈子有个机会可以做到这件事情，你会不会觉得很骄傲？你会觉得很开心？那不是钱，那绝对不是钱。而你们把这个东西学会了，协助你自己，然后有一个机会，你可以聆听你旁边的朋友，甚至把他带到这个地方，你就在协助他，就在做利他跟友善地球。所以我们讲的丰盛的部分，不是外在的，不是我挖这几袋那种地滚。但是当然，如果我感受到是丰盛，然后我可以给，那就是真的是由内而外的属灵的丰盛。好，我把这个写下来，就是因为里面有东西，这个是我大概少少的把它放到里面来的。等一下可以看。第一个，最近有认识一位女生这个就是我们讲的这个所谓的那个亲密的部分不知道是善缘或恶缘。我跟你讲我还是要给大家一个工具，就是召唤，好吗？这个坤在谈的就是召唤。意识创造的一个神经元的能量的振动，就是召唤。下订单，你要召唤的是什么？你要很清楚的去知道你要的是什么，包含财务，包含亲密关系，包含亲子关系，包含现在我手上有一些国小的老师，他跟我讲说，哇，老师啊，现在的孩子好难教，我说你下订单。我首先协助他，我说你的孩子哪一个不好处理的，你告诉我，我来帮你看他灵魂的特质，然后这个孩子要捧的，这个孩子要骂的，这个孩子要给工作的，我先一一帮他厘清。当他学期末的时候，我跟他讲说，来下订单，我的孩子都是，这句话大家都可以用我的孩子都是报恩的小孩。我的孩子都是报恩的小孩，我的亲密关系都是来报恩的人，我的灵魂家族都是来报恩的，这个就是我的订单，我跟你讲，来的都是让你非常舒服的，这个就是我们刚才跟各位报告的我的几个学习里面关于秘密的部分。我那个时候帮人家写厚厚的一叠他的冥想的那个录音带，我看到文字的奥秘，我看到了很重要的过程，我看到了如何邀请。所以关于情感的，关于物质丰盛的，关于你的工作团队，关于伙伴的，关于你平台的创立的，我都会跟你讲说，用你的意识的焦点，然后确定你的要，然后召唤你的灵魂家族，然后呢下订单，请他们来报恩。我跟你讲你那种红台干真熟悉，真的。还有包含你的工作，我有的时候我也会讲说邀请我的灵魂家族来履行当下的承诺，邀请我的灵魂来履行当下的承诺，这个事情它也同步被创造。所以关于所谓的财富的，关于所谓的亲密关系的，我们都会用这样子的方式来对你做出回答。那这个是目前可以用的。做个深呼吸，回到内在，然后呢，你就会看到那个事情就发生。现在到同步好，来。第三个与子女的互动现象，这个就是亲子有没有一个是亲密，一个是亲子，然后呢，有一个跟财富的，我们讲那个6大领域不就在谈这些东西吗？那跟子女的互动现象，我跟你讲，你要跟你的子女成为朋友，无话不谈的朋友，然后懂得支持，懂得信任，懂得包容。懂得怎么样？懂得他的那个特质。我自己的小孩小的那一个，我说生个胆就要到东西那一个，我对他讲话也要很客气。我在什么时候？我在他在国小大概2年级还是3年级的时候，有一天我上课回家已经11点多，他还在打电脑，我就跟他讲说：“你早点睡然后他不理我。我那天明白一件事情，
国外的孩子都叫父亲母亲叫名字，全名有没有？我说你以后我要跟你当朋友，你叫我名字。